G20隐身战斗机使用可伸缩的龙波透镜，那么在作战时它有什么用呢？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建少。近期网友在对比了央视发布的歼20隐身战斗机的照片后，发现该机可能换装了可以伸缩的龙波透镜。那么，首先我们要理解一下，那么现在的问题来了，龙波透镜是干什么的？我们知道，隐身战机啊，它的设计目标就是减小它的雷达反射截面积，以及缩小它的红外信号特征，从而让对方的各种各样的探测器难以发现它们。即使是看到了，也只能在较近的距离内探测到目标。那么龙波透镜可以说和这个目标呢正好相反，它的出现不是为了减小雷达反射截面，就改善隐身性能的，而是为了放大某些物体的雷达反射截面，使它更加显眼。龙波透镜有的呢也被称为龙波球，它有很多的金属薄片组成，一旦雷达波照射到龙波球，它就会对某些方向，尤其是电磁波的来射方向形成强反射，从而将目标信号放大。一般来讲呢，过去的龙波球多半用在无人机上，特别是靶机上。我们知道很多的靶机它个头比较小，那么无论是用地空导弹攻击这个靶机，还是用其他的武器，比如说空导弹攻击这个靶机，由于无人靶机的个头小，雷达反射截面小，跟真实飞机有一定差距。比如说我打靶的目标是3代机，那么3代机的雷达反射截面小的是5平米，大的是15平米，尤其是要攻击一些重型的战斗机的目标。这个时候，如果你靶机的雷达反射截面积只有1平米，那就很难模拟真实。如果你把龙波球装在这个无人机里面，那么它的雷达反射截面就会大幅度扩大。从雷达屏幕上看，它就类似于一架重型战斗机。一般的战斗机，像第3代战斗机、第2代战斗机起飞就有雷达引导过来就完了。但是隐身飞机雷达不太容易发现它，尤其是机载雷达更难看到它。在这样的情况下，你怎么能够精确的编队呢？隐身战机龙波透镜放出来，那么它就变成一个不隐身的飞机了，那么远远的就能发现它。那么空中编队完了之后，你再把龙波透镜扔掉，或者是收起来，那它就变成了一款隐身战机了。那么第二个问题就是，这样的办法有战术价值吗？当然就有了。一款隐身飞机，它可以变身为隐身的，也可以变成显身的，在不同的作战场景下，它的意义就很重大了。那么在某些训练状态下，龙波透镜装在隐身飞机上也是有意义的。比如说我们过去搞过很多的模拟对抗，4代机对3代机，3代机是不隐身的，4代机是隐身的，最终的结果是什么呢？肯定是具有隐身能力的4代机胜。那么第4代隐身战斗机，它除了雷达反射截面小以外，还要追求超机动性、战场态势感知能力等等超音速巡航等等一系列的指标要求。那么它的超机动能力怎么体现？往往需要跟其他的异形机进行对抗，但是由于它是隐身的，双方就不平等了。怎么平等？你把你的隐身外衣脱掉，怎么脱外衣呢？就是给它装挂龙波透镜。那么两者呢，在雷达反射截面上基本接近了，那么就要看谁的战场态势感知能力更好，机动性更强，在近距格斗空战中谁就有可能占优。通过这样的办法呢，也可以考核我们的隐身战机它的超机动能力以及常规的空战能力水平如何。这对中国空军的相应训练改革应该说意义也是很重大的。龙波透镜它的用途很广泛，前面说到能够用在无人机上，也可以装在隐身战斗机上。当然一些直升机或者其他的一些飞行云台也可以装挂这样的设备，从而呢让战场的形态或者是战场上让我军的飞行器真真假假难以分辨。同时呢，某一些飞行器一会儿隐身一会儿显身，从而达成不同的战术目标。好，今天的评述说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